好久没有在这里了，躲在这里钓。做不了台啊！你台啊！你我大班，我上。这一回是拉过最轻松的塞胎，肚子好大，没用死守神的。明天六号线，想说完蛋了，结果太肥了，应该是游不动。哇，好，快快快！哇，大肚塞就是没力气，那生小 baby 了。我肚子大概可以藏很多啊，好了，就钓到这边吧，三条定珠鱼 ，OK， 小钓一下，有钓到鱼就好。好，我们下回再见了，拜拜。这品种哎。坏了。